Good morning. Hello， 朋友们，我现在在格鲁吉亚的西格纳吉这个地方。那我昨天呢是从阿塞拜疆的舍基一路陆路过来到这个格鲁吉亚这个地方。这条路线我觉得个人认为不是特别推荐，它主要几个点是，一个是你有很多的不确定性，因为我这一次出行是我一个人，然后包括这一次我从全程打车到口岸，然后从口岸然后再到西格纳吉这个地方呢，也没有任何人，也只有我一个人，所以说大部分是存在一个运气成分的。那为什么我这次会选择陆路入境呢？一个就是因为我已经到了舍基这个城市了。阿塞拜疆舍基呢，它距离我们这个格鲁吉亚的口岸的这个城市它并不是很远了。然后如果说我要重新，如果从阿塞拜疆飞到格鲁吉亚的话，我要重新回到巴库，重新回到巴库之后我要坐很长时间这个车，我觉得有一点麻烦，所以我就选择陆路入境了。然后我这一次订的这个民宿呢，我觉得性价比也非常高，花了90块人民币就住到了一个半山顶上的一个小房子。昨天到的时候其实是下午2点钟左右，但是因为昨天是一个雾霾天，天气不是很好，所以我就小小的在这边逛了一下，然后顺便去办了一张这边格鲁吉亚的电话卡，我就差不多在房间里休息了。还有另外就说一下这个办电话卡的事情，这个城镇不是很大，你直接到他那个中心找到这家，然后呢你去办了一个7天流量卡，就是花差不多花10拉里作为这个工本费，就是这个 SIM 卡这个价格，然后再花9拉里呢去买那个他们的流量，你就可以使用7天。那因为我的民宿里面其实早餐啊 WiFi 啊什么全部都包好了，所以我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所以今天呢就非常休闲的准备要出去。嗨朋友，我现在呢就是因为我已经实在是不太想吃他们这边的这个菜了，然后呢我就准备本来让我的这个酒店的这个人帮我，就是我这边民宿这个人帮我去做一点什么，但他说他今天是他生日不太方便给我做饭，然后让我自己买两个鸡蛋，自己去我能做一个最基本的东西叫做番茄炒蛋。Come back.
Thank you. You need salt.